在以色列空袭伊朗期间，有一个第三国的群体获得了泼天的财富，他们现在整天就跟过年似的。他们是谁呢？大家好，我是大卫，美西时间2025年6月13号，欢迎来到大卫观点频道。今天周末咱就聊一个轻松的话题。这世界上每天都不太平，有摔飞机的，有打仗的，但咱普通人的日子不也得过吗？得在这纷繁的世界里寻找到一些生存的意义和快乐的因素。今天我跟您分享的是，在以色列空袭伊朗期间，有一个第三国的群体发财了。这个群体就是以色列和伊朗中间的叙利亚，这是空袭的必经之地。那这国家它为什么发财呢？因为以色列过去要经过3个国家，它唯独中间有个区域必须要进行空中加油，或者说是抛弃掉副油箱。这个地方就正好在这个叙利亚境内，另外2个国家它不在这个环节上。那你讲，我背景上这个副油箱它不就是个废铁吗？你还真低估了这个东西的价值呢。首先说像 F-15或者 F-16这样的战斗机，它一次可能要带2个到4个副油箱，这一个副油箱的容量呢是 1.8 吨航空燃油，实际上很大的，大概是6米。你要搬它的话，你得是用皮卡车，还得那种大皮卡放在车顶上，你才能运输。以色列在轰炸期间，首先用的是副油箱的油，然后把它抛弃掉以后才会用正油箱。那它的价值就在于增加航程。那有缺点没有？有它在雷达上目标非常大，它无法做到隐身。但好在叙利亚这个国家呢，是以色列的邻国，正好在今年完成了政权更迭。原来和伊朗关系比较不错的阿萨德，现在跑到那个俄罗斯躲着去了，现在是无声无息。据说他账上的几千亿美金归那个光头来支配了能保命就不错了，没准还得送回国。以前呢，这个事儿就已经出现过，在阿萨德时期，在以色列曾经数次轰炸伊朗，同样在这进行空中加油，在这抛弃副油箱。当地牧民就专门盼着这个事儿呢。那你说这个东西是啥做的呢？它是铝镁合金，是非常贵的金属，非常结实，而且分量又轻。当地人拿来做什么呢？不是说像你想的时候卖个废铝，你低估了。这个东西完全可以改装呢卖钱。我给你看能改装成什么？它能做成一艘船，这是一种它也可以改装成车对，这个一家人呢，你像叙利亚普通的家庭，在阿萨德时期大饼都不够，都得到政府去领救济。现在你卖那么一个，你改装两边弄上那木板或者是橡胶维持平衡的同时，后边安一个马达，这就是一个皮划艇并排能坐俩人。而且呢，这个东西你后边安一个马达你就能下湖里捕鱼。它可比那些玻璃钢的船更轻更结实。还有一些人呢，把它改装成一个车子用这跑活。你就是改装那么一台，全家的大饼1年半载基本上是够吃了。所以说在打仗期间，普通老百姓是欢天喜地，盼着你赶紧扔。因为在中部地区呢，大多数是一些密林或者说是一些有沙漠区域，也有一些是那个湖，它不一定说放在那个山上，不太会变形。你落水里基本就不变形了。而且这些人呢，互相还争我先看见的，我的车先到这儿了，还打起来呢。但总而言之，你把这一个抛开，就能做2艘小船好吧？今天就聊到这儿，欢迎关注大卫观点频道，每天和你更新有用或者有意思的信息。过一会儿呢，我聊一件对世界的民众都影响深远的大事儿。就大哥对于亲兄弟，他都有可能背刺。那对于外人呢，你还能信任吗？
这个话题呢，咱过一会儿给你聊，敬请期待啊。